就先不洗脸了，等就是考试的时候，再回来之后洗头发、洗脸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去看吃饭了。6点40开饭。吃饭好快啊！今天7点考语文、物理、历史，最后一场考化学。你是哪的？啊，这样是多功能室啊，那是多功能室。我给他一个纸。对。来晚了，吃过饭结束就剩下4分钟，稍微迟到了1会儿。现在的其他老师都是帮我已经分发过了。现在还要看门，今天还要再看门。第一场考语文时间长，但是我们的40老师没有去吃早饭嘛。我吃早饭的时候，吃完饭还有4分钟，所以其他老师就帮我把那个试卷提前就是分发了嘛。然后40老师现在还没有吃饭，我现在看着，然后让他去吃饭。